眼前的少女是我的师妹，而我一大清早便带她前来退婚。她的未婚夫一脸不可思议，毕竟她是萧淼，乃是修真界公认的天命之子，可你以为我们是来和你商量的吗？我小师妹可是有大帝之姿，未来必能翱翔于九天之上。而我灵犀风养的狗子境界都比你高，你哪点能配得上她？丁，系统提示我获得相应反派点数，果真只有踩这些天命之子反派之才来的最快。我叫林北，不久前来到这个九州大陆，并一举成为青云宗灵犀风的大弟子。而原主从小便好好学习，长大后又天天向上，按正常剧情能 活过三级才怪。本来想调整人设，哪知反派系统不请自来，通过说明书得知我只配成为那些天命之子的踏脚石。可只要完成反派任务，便能扭转结局。所以宝子们一定要理解我，这是一枚结婴丹，就当是我师妹退婚的赔礼好了。不过以你这废柴资质，看来这辈子都用不上吧。萧家主大惊，由此丹萧家将拥有一名元婴强者。萧淼怒道：够了，就算我现在不行，但我也曾在16岁便踏入筑基，而你们那时又是什么境界？我吩咐师妹告诉他你几岁筑基的。师妹一脸崇拜，记得师兄好像筑基在13岁，而我在你帮助下15岁才突破。听完萧淼道，心备受打击，气运也随即降低。随之而来，我也得到好处，趁热打铁，再加一把火。 萧淼，如果我是你，哪还有脸坐在这里？至于小师妹的夫君，应该如我这般盖世英雄才对。师妹也极其配合，原来她喜欢上你，才要与我退婚。气急下，萧淼准备一掌把我送走，却见一只小脚轰在她的脸上。我师兄也是你能动的？难道你林北只会躲在女人后面吗？有小师妹保护，需要我亲自动手吗？林北，那兰子云，你们给我听着，3年之后我必上青云宗讨还今日之恩，而这次换成一只大脚，你们青云宗弟子只会这一招吗？ 而我想不通这些天命之子为何都这么忠啊！下一刻，一阵香风袭来，仙子无比关切萧淼哥哥，你还好吗？原来是天命之女，果然这天命之子的气运没这么容易打压，务必要斩断他们之间的联系。上一秒还不肯退婚，下一秒又对投怀送抱来者不拒，可惜一朵鲜花插在牛粪上了。仙子则表示哥哥莫要让其得逞，你林北13岁又算什么？想我9岁便已达到筑基了呢？这下天命之子内心彻底崩溃，被打击到倒地不起。我不由赞叹，好助攻难道这妹子是我一对的？姑娘说的对，在下天赋确实一般，有机会还请姑娘指教。 天命之子则万分不爽，猛地将妹子推倒，而后羞愤地跑向屋外。仙子则紧随其后追了上去。时间来到深夜，我知晓今晚的机缘会让萧淼重新崛起，这种机缘你把握不住的，还是交给我吧。而池水中果然现出动静，天命之子又是气急败坏的模样。丹老，你莫非骗我？这湖底全是石头，哪有什么机缘？老者无语，自己的推算怎会出错？不远处，我望着抢先一步捞出的灵核，不愧是天命之子，随便一个机缘都是仙气级别。此物为四方灵核，可提取所有灵物精髓而化为原石。得一间没注意身后 现出一道美丽的身影，仙子娇喝，怎么又是你这家伙？你为何鬼鬼祟祟的在萧家后山？今日姑娘的倩影在我脑海挥之不散，长夜漫漫，无心睡眠，不知不觉来到这里，竟又见到姑娘。仙子大怒，我看你就是来对萧哥哥不利的。说完，娇躯闪动，就要赏我一个大嘴巴。手臂却被我牢牢控制。姑娘，气大伤身。而你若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月亮它代表我的心。还好穿越前没少看狗血剧，一套组合拳下来，就不信你不动心。 开局待师妹向天命之子退婚，只因我穿越便被绑定反派培养系统，只有不断抢夺天命之子气运，我才能保住小命。就在刚刚，仙萧淼一步，我取得灵气，哪知被古月当场抓包。知晓仙子对萧淼死心塌地，我也只能祭出土味情话。就在妹子摇摆之时，其守护古修赶到，并大喊嘴下留人。而我哪里想到仙子身边竟隐藏如此强者，感知我貌似要被刀掉，系统教我自救。原来古月被种下饕餮水种3年，正是萧淼的守护丹臣下的黑手。古修询问小姐如何将我处置，刀了他，绝不 能让他影响到萧淼哥哥。眼看老者领命就要动手，我大喊住手！我对古月小姐还有话说，说什么说？破情化土的掉渣。可当听到古月体内中了蛊毒，两人为之一愣。饕餮之水，十大易水之一，其种子正在你的丹田之中。不信小姐，您让这老头查探一下。仙子将信将疑，随即盘膝而坐，古修则缓缓运起内力。不多时，老头震怒，这小子说的不假，谁人胆敢把我家小姐当成谷底？ 而我提醒，可从萧淼那里寻得答案。为求真相，我们三人暂时和解。可老头，你查探时要小心萧淼身边那个元婴老谷，小子你住口！ 下一刻，古月提醒萧淼哥哥有动作，只见所谓天命之子正施展饕餮之水秘法炼妖术。随着赤色虚影在其身后现出，一只斑斓猛虎周身腾起火焰。不多时便被炼化的无影无踪。古月不敢相信白月光哥哥真是饕餮之水的主人。我则无语，这种剧情为何都会下雨？而当问起老头能不能帮我解开绳子，却换来一顿亲切问候。不解就不解，你凶个毛线！反正通过将两人离间，我又有意外收获。灵犀峰中小师妹为我考好，从萧府顺走了神鸟。师兄去哪里了？为何没在房间？此刻城中某房间内， 我一脸无语，这两人为何还不把我放了？而狗系统竟发布攻略，古月任务，并提示如若失败会被抹杀。天命之女又是那么好攻略的吗？而古月那边思来想去，或许萧淼哥哥并不知情，一切俱是他身边元婴所为。古修则表示，小姐说的没错，听完我正断绳索，事实摆在眼前，还不承认。妹子长得挺漂亮，却一副恋爱脑，还有你一把年纪，修为虽高，奈何智商低下。退一万步，就算饕餮之水是那元婴所为，可现在萧淼已掌握秘法，而你是他的谷顶，是不争的事实。再说一个元婴期灵魂要谷顶来做什么？听完仙子
再也忍受不住，哇的一声哭得梨花带雨。我不仅夺了天命之子萧淼的气运，还让萧淼的迷妹看清他伪善的面孔。由于伤心过度，古月在我怀中抽泣不止。从小一起长大，萧哥哥居然是这样的人。而知道被他种下毒蛊之后，我一直强行用家族异火试图将其烧掉。古修大惊，小姐你这样只会引起他的反噬。而系统刚刚发布攻略古月任务，如果失败我会马上遭到抹杀。如果他记了我还攻略个毛线。系统把可以封印饕餮水种的东西列举出来，每个都是天文价格，我顿时无语。你觉得我买得起吗？等等，这个是各自在对方丹田种下封印，看着还不错，最主要是有了理由和仙子近距离坦诚接触，嘿嘿嘿。另一边，古修尝试用真气将水种逼出，拼了自己这把老骨头也不能让小姐有事，莫做无用功。如果不想你小姐有事，就乖乖出去护府，小爷我自有办法救她。老头无奈，只能信我一次。可小姐若有闪失，老夫定将你挫骨扬灰。之后剧情枯燥，我便不再多讲。三个时辰之后，古月缓缓睁开眼睛，一览群山之后，我也心满意足。说到你终于醒了，仙子先是看向我，而后目光向下移动，随后耳光与嘴巴齐飞，你的帅脸便变成这个样子。给我等着，三个月后必让斩。小妮子臣服于我，母亲快看，是猪八戒。别乱说，人家只不过是傻子而已。回到宗门，我庆幸房间没人来过，看来没人发现我昨晚去萧家浪了一晚。那蓝紫云探出头来，师兄快详细说说你是怎么浪的，看起来有人忘记他的小师妹了。冷傲的古月仙子此刻无比忧伤，只因天命之女错爱上萧淼那个伪君子，我也因他对萧淼大失所望白嫖不少反派纸。返回宗门的非洲之上，我开始沉思起来，这个时期的萧淼已经薅不出一点气运，我又该去薅谁的羊毛呢？正在我犯愁之际，却发现古月也跟了过来，到了我的地盘。吴小姐不怕我吃了你吗？仙子楚楚可怜，反正你都已经把我看光了。我不由怀疑自己是不是有些过分，同时系统提示攻略仙子进度增加 10%。 谁料这时奈兰紫云闯了进来，什么叫你把这女人看光了？随后一股杀气在我身后燃起，师妹缓缓抽出佩剑，结果我又挨了一顿胖揍，而一声炸响将我解救。看着下面燃起的竟是石火，原来是爱吃矿石的超弩兽龙在下面撒欢，此刻正攻击着一只球形生物。我华丽登场，一招解决了超弩兽龙，貌似师尊可爱吃这玩意了，刚好带回去当礼物。而球球露出崇拜之色。另一边非洲之上，师妹大怒，快去找你那个萧淼。五月则回呛，你凭什么管我，我看你是看上我师兄了。吴说，才没有。我推开门问道，你俩在做什么？两人却反问，你那是带回来个啥？我问起小家伙你从哪里来的，然后装作听懂，明白了，你被袭击了，然后你很害怕，然后我这个帅哥出现拯救了你，你很崇拜我。五月疑惑，你为何能听懂兽语？师妹则让我问问他叫什么名字吗？系统出来科普一下，查看他的资料需要10000反派纸，你怎么不直接去抢？看他一直呀呀呀，那就叫他牙牙好了，只是查看资料就需要10000反派纸，看来这个家伙来头不小，算了，以后慢慢研究。两天之后，终于回到宗门，紫云依旧看不惯古月跟在后面。古月则表示，我拜访碧云仙子，你管得着吗？大鹅，好久不见，来比个心。大鹅嘎了一声，抱歉，我和你不熟。不熟是吗？那现在熟了没有？啃着鹅腿，我被嘈杂之声吸引，又到了这个时候，真是怀念啊。10年一度的收徒大会之后，估计我又多了不少师弟师妹。系统却提示检测到天命之子就在附近，难道是萧淼隐藏身份来我青云宗偷师？却不知一个猥琐的家伙正端着一台法器，上面竟显示青云宗众师姐师妹各自群芳值。不愧是修仙宗门，有这么多群芳值超过70的仙子书仙。如果我将青云宗全部仙子泡到手，境界可以提升到什么程度啊？法器上则显示合体期，而九州大陆修仙共分8个境界，先是炼气，而后筑基可御剑飞行，金丹元婴就比较少见了。合体期则是元神与肉体合二为一，最后经过渡劫便到达大成境界。只有超级宗门才有合体期，只要我把青云宗都变成我的女人，那我岂不是可以为所欲为了？而老六哪里发现我已站在他的身后，原来是新的天命之子出现了。韩宗炼气期，身怀至宝，但游手好闲，拥有泡妞就可以变强的至宝群芳露，天道真是搞笑，连这种货色都能成为天命之子。系统发布任务，为了保护宗门姐妹，请宿主务必夺取他的法宝，成功奖励80000反派值，而失败也没有任何惩罚。我才不信你说的鬼话，狗系统肯定又在给我挖坑。另一边，老六到处寻找群芳值90以上的仙子，刚刚那些虽然不错，可最高也才有89，却见一位仙子如九天下凡一般，正是林西风师姐独孤玉，法器显示其群芳值高达99分，故意少给一分是怕仙子骄傲，而若将其得到，老六可直接迈入金丹期。独孤玉吗？我来了。哪只仙子径直向我走来，让老六大为不爽，敢接近我的女人，我要记了这个家伙。而我问道，师姐怎么是你主持招新大会？师尊他人呢？师尊在闭关，所以派我来。闭什么关？估计又去儿童乐园玩了。乐园中师尊打了一个喷嚏，肯定是林北那家伙在编排我，等招新大会结束，人家要让他知道什么叫尊师重道。我居然遇到比我林北还要反派的反派，不仅能一眼看透女修的群芳值，甚至还想把我冷艳的师姐收入囊中。此刻宗门试炼，他再次进化出魔性之貌，让一众仙子为之扰乱道心。随着悠扬的钟声响起，第250届收徒大会正式开启。下一刻，主持人闪亮登场。
本次大会第一关为海岛秘境，总共有10个海岛，而每个岛中可容纳100名弟子。通关条件是找到3个隐藏其中的道具，道具可以争夺。因此每座岛上将有3人能够胜出。当然，在争斗过程中，各位并不会真正死亡，败者会立即消失并回到广场。而我各位峰主会在大屏幕下观看各位的表现。我暗想，一般来说第一关会非常激烈，但这个叫韩宗的家伙却实属异常。此刻他面对的是一对情侣，师兄表示看到你，内心深处便涌现一股欲望。他在督促着我赶快把你刀了。 而韩宗脸上竟浮现出诡异的纹路，下一刻血色之花悄然绽放。师兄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：“云妹，你这是为何？”而女修紧紧握住刺中师兄的刀柄：“师兄，人家不许你冒犯我韩宗哥哥。”宗哥哥，我说的对吗？望着屏幕里众女修纷纷为之拜倒，这是个危险的家伙，应该想办法除掉他。可我却不明白，为何会突然对他产生杀意。宗主紫霄真人此刻也是眉头紧锁，内心深处一股莫名的焦躁。宗主，你也有这种感觉吗？老夫也同你们一样。 而另一边却大不相同。青莲峰主一反常态，表示看着小伙子很是顺眼，甚至有一种享受他为徒的冲动。不如破掉我青莲峰不收男弟子的规矩好了。师姐独孤玉也有同样的感觉。可直觉告诉他，事出反常必有妖。昨天还不是这样？难道是他获得了什么新的能力？系统，快帮我更新韩宗的面板。我这才发现老六脸上多了一道秘纹，正是魔性之貌。可瞬间让异性为之扰乱道心，可怕的是每施展一次，他的气运也会随之上涨。 作为山寨反派，此刻我很是狼狈，因为冒犯几百岁的萝莉，我差点被安详的送走。而当看到拥有魔性之貌的韩宗，只会玩沙雕的师尊都差点乱了心性。而就在刚刚，秘境中所有女修皆被韩宗迷惑，只因他不仅有专门泡妞的法器。此刻脸上又进化出魔性逆纹，男修看了想揍他，女修看到则瞬间对其欲罢不能，甚至对自己男友大开杀戒，只为得到韩宗一句夸奖。云妹，你为何要背叛我？不是说好要做神仙道侣吗？而妹子早已乱了心性，你这家伙居然敢用脏手碰我的心，只属于帅气的韩宗哥哥。 最后，妹子癫狂到连自己也不放过，只因师兄刚刚碰了他的脚，便准备将其剁掉。韩宗表示没必要洗干净也行啊，秘境外我意识到，如果不将群芳露毁掉，别说现在秘境中那些女修，恐怕连师姐师妹甚至师尊都会变成这般怪物。另一边，师尊在游乐场废了好大功夫，这才堆成一座豪华的沙雕，可还没开心几秒，就因为我的到来而彻底毁掉。我正疑惑为何会增加反派值，下一秒身体便被师尊牢牢控制。灭图，你降落时不会看着点吗？快说，为什么这么急着找人家？我则暗想的表示试炼大会混进一个怪人。 扬言把青云宗全部妹子收入后宫，包括师尊你。胡说，我要剁了他喂猪。师尊啊，要不你给我个痛快吧。碧云仙子则拉起我原地起飞。师尊能不能慢点小弟真的晕机啊？而此刻广场内竟是被韩宗夺爱的男修鬼哭狼嚎声此起彼伏。主持人询问各位心情如何，众男怒吼非常烦躁。那我们的目标又是什么？消灭蛀虫，打倒韩宗。 这时，空中流光划过，落地之声震耳欲聋。师尊庆祝完美落地，要不要给个满分？而当看到秘境传来直播仙子也是一惊，果真如孽图所说那般古怪，连我的潜意识里都对这猥琐老生出一丝好感。林北既然你能看出古怪，那你知道这是什么能力吗？而我擦着帅脸做出回答：魔性之貌吗？这就有点麻烦了。不过万幸这家伙只是炼气七否，则修真界又要掀起腥风血雨。根据宗门古书《大平风土记》记载，在上古时代出现过有着魔性之貌的化神七男子，他基本将当时整个修真界的仙子都变成自己后宫，然后与其他 男修展开长达数十年的战争，我十分好奇那后来怎么样了。后来在佛门开发的人间清醒吼下大部分仙子被唤醒，然后大伙齐心合力将他干掉，最后骨灰都被仙子们扬了。 男人的系统可控制女孩心智，并指挥他们攻击最爱之人。可我有克制他的技能清醒之后，再送我一门意大利炮，瞬间便可让一众女孩清醒。就在刚刚，韩宗在秘境为所欲为，最后控制所有妹子。通过观看实时播放，广场中一众女修也为他魔性之貌而变得疯狂。众男修则想将他大卸八块，甚至连冷傲的独孤师姐都轻呼韩宗的名字。碧云仙子暗道不妙，只有佛门才会清醒之后技能，可若请他们过来，需要不少时间，怕是已来不及。而我偷偷询问系统商城可有此门心法，界面显示 是需要2100点反派值。随着交易成功，我很快便将其学会。师尊莫要着急，碰巧徒儿学过此门心法，仙子不解我都不会。你又是从哪里学的？而我灵机一动，以机缘巧合搪塞过去。且不管你如何习得，但以你筑基修为无法将大家唤醒，为师便助你一臂之力吧。说完，仙子取出一尊巨大的铜钟，而我郑重的接了过来。与其组合成为一门超级意大利炮，在其加持下，我的声音提高800多度，场中众人具备我嘶吼之声所唤醒。宗主清醒过来，表示好了好了，别鬼叫了。师尊则向大家解释 刚刚发生的事情，众人感到后怕，务必要将魔性之貌者消灭，否则上古时代的惨案怕是要在我青云宗上演。宗主则表示，此事关乎宗门安危，我这就进入海岛秘境，可若由他人出手，系统便判定我任务失败。宗主且慢，这件事何须您老人家出手，弟子去办就好。 师尊也表示，林北说的不无道理。况且只有他会清醒之后，是对付魔性之貌的最佳人选。宗主随即同意，我等在外布置禁锢阵法，林北务必小心。宗主请放心，毕竟这不用当反派便得到反派值的任务可不多见。很快我便进入海岛秘境，而韩宗左拥右抱寻找下一个目标。当看到是我，他震惊：怎么是你这勾搭我娘子的家伙？我反应过来，刚刚正是我挡住师姐不让她接近，见到你真是太好了。
所有和我女人接触的男人都得死。韩宗随即命令被控的女修向我杀来，而我当然又是施展一通鬼叫。随着智商重新占领大脑，妹子昏昏沉沉，头好晕，林北师兄怎么来了？我刚刚好像捅了我的晴朗哥哥，我也是。我貌似背叛了黑土师兄，见状韩宗大喊：“你俩说个毛线，快刀了这个家伙！”我则告诉他，众人已经清醒你的魔性之貌，不管用的。而宗主与师尊也趁机将所有人移出海岛。此刻这里只剩韩宗与我，正好都是拥有系统之人，而他这个炼器七小卡拉蜜又怎会是我对手？下一刻，他的系统询问是否需要提升境界，代价是扣除群芳值2000点。好，等我出去俘获更多妹子，再将亏空补上。而我则是一惊，看来战斗没有想象中那么简单。 临危受命，来到秘境，只为替宗门铲除祸害。本以为会受到万众瞩目，哪知众人把我望到九霄云外。几天后，师尊才想起还有我这个徒弟，而就在刚刚，韩宗再一次升级战力，林北是吧？这下看你还怎么嚣张！说完，韩宗发起攻击，而我用科目三轻松躲避。就这两下子，还以为你有多狠。韩宗怒骂：“有本事别躲，让我一阵无语！”不光要躲，我还要揍你！说完，我猛地跃向半空。这是一招从天而降的掌法，正是我刚刚消耗1000反派止血的。下一刻，韩宗被强光刺到，睁不开眼，紧接着被我的蛤蟆神功相近。 地面不得不说，这个家伙闪避之为零吗？而随着神功消散，我从太乃都认不出的韩宗身上找到群芳露，却又被他一把夺回。我怒骂都成马赛克了，你还不死？而韩宗握着灵气，我可是天命之子，未来可是君临天下的大修士。说完，他大吼群芳露赐我力量，我愿将一切都奉献给你。我疑惑什么鬼啊？怎么还会二阶段变身？而韩宗真的成了半人半鬼。群芳露红粉骷髅，此刻进步法阵中明显能看到骨架中的金丹。宗主大惊，看样子林北有危险。师尊碧云仙子则表示师兄无需担心，小林子向来。 机智想必还有后手，而长老依然紧锁眉头。即便如此，我等也要做好随时介入的准备。镜头回到秘境，韩宗得意，我可是金丹期，你没有胜算。一番操作后，却无事发生。姿势不对，再来一次。 可依然无事发生。我露出三分蔑视，七分不屑，向他科普金丹主人会在其表面留下痕迹，成功晋升金丹期，那些痕迹便形成悬而又悬的密纹。可你的金丹一眼望去光滑无比，明显就是假的。韩宗感觉受到冒犯，就算是假的，我也是金丹期，总比你这个只会逃跑的家伙强百倍。说完，我俩又陷入混战，而师尊猛地想起有个徒弟正在打架。宗主看着水晶球，说道：“没事，还是一个在追，一个在跑。”等等，他们好像停下来了。秘境中，我俩来到一片空地，不逃了吗？你这家伙终于放弃抵抗了，而我表示不是不跑，只是。 没有必要说话间，我轻松接下他的一击。其实我一直跑的目的就是为了消耗你的灵力，毕竟你这种假金丹，如果缺乏足够灵力支撑的话，可是会崩溃掉的。 我随手便引发惊天异响，让师尊都称赞我这个徒弟果然极品。而这一切只不过是我偷偷翻看了几眼正经的秘籍，顷刻间心神荡漾，随即突破境界。就在刚刚，我把韩宗消耗到没了灵气，继续打我呀，嘿嘿，没力气了吧？说完，我一把将他的手臂扯断，随后便听到韩宗对我的亲切问候。我表示你能不能有点素质，如此便一口气了结你算了。还有你错就错在敢打我师尊与师姐的主意。下一刻，砰的一声，系统提示宿主消灭天命之子，因此其剩余气运全部转移到我的身上，获得大量反派值的同时也。 获得他的法宝群芳露，待其系统升级后，还会有更多新的功能。而回到秘境之外，我对师尊表示幸不辱命，师尊也破天荒对我竖起大拇指。宗主说道：“作为奖励，你可提前进入剑法阁挑选任意一本秘籍，而以往都是到金丹期后才有资格进入，这次赚大了。”同时，为了消除韩宗带来的恶劣影响，青云宗重新举办收徒大会，最终有20人顺利通过考验，而尘埃落定。我来到剑法阁。 里面的秘籍简直让人眼花缭乱，剑法炼体嘛，有师尊在以后肯定不缺这个。丹法和气法有系统也不缺这个，而阵法区域前这个标语写的很是拉风，我无语，这笔记绝对是师尊所为。况且也就他这么无聊。下一刻，我目光扫向不起眼的角落，这旁门左道又是什么东西？片刻后，我那部蒸汽的笔写便流了下来。想不到这些修仙者竟如此会玩，老前辈的精美画工真是令人佩服。如果真带这些出去，肯定会被师尊打死的吧？貌似还有好多，只是观摩一下倒也无妨。两天三夜之后，我悔恨白白进来一次，完全没有收获呀。 下一刻，刺痛的感觉传来，什么东西把我的手指划伤？我这才发现是一把古朴的青铜小剑，而其仿佛有灵性一般。下一刻，居然金光大作，爆裂的光柱瞬间直冲云霄。师尊与宗主循着意象来到屋外，这便是师兄你让他来剑法阁的目的吗？没想到他真的被选中成为传承者了。还好剑法阁有阵法，不会让异象被外人知晓。宗主摇摇头，知晓又如何？毕竟他还需要很长时间来成长。不过可以肯定，他便是我青云宗的青莲传承者。至于何时获得青莲剑典，就要看他的造化了。而屋中随着异象消散， 我一头雾水，系统解释此青铜小剑名为天之彼岸，是开启青莲秘境取得青莲剑典的900钥匙之一，并且必须集齐900钥匙才能进入秘境。随后战胜其余8个传承者，才能获得青莲剑典。好严苛的规则！还有我如何找到其余8个人？不过我记得系统好像有个商场，不多时青莲秘境被系统强行开启，其中的剑典嗖的一声弹出下一刻便来到我的面前。消耗全部反派值，我竟直接得到了剑典。嘿嘿嘿，毕竟我是有系统的人。而面板却弹出提示，若想解开封印，请集齐900天之彼岸，或者消耗90万反派值。我顿时无语，成功果然没有捷径可言。
我一头拜倒在那蓝紫云脚下，而和他一起的还有天命之女古月。我只好引爆迷雾，只因系统发布任务不能让两女识破，而一切要从刚刚说起。因为消灭韩宗被奖励进入秘法阁，我耗费全部反派值直接兑换青莲小剑。可倒霉系统却告诉我， 若想解开封印，仍需集齐900钥匙或在消耗90万反派值。而九州大陆分为普通修者与传承修者，普通修者只能按部就班修制金丹境界，可青莲剑典只会挑选传承修者，要求其筑基石便汇聚普通修者5倍的灵力，并在他们丹田中锤炼出2枚金丹，一枚球状，另一枚则是剑形。即使达到元婴，他们也会与宿主一同成长。最后再与九人中挑选出最强，也是唯一的青莲传承人。而我打断系统，赶快推我反派值，不然小爷一书拍死你，信不信？却听系统 表示谁让你不提前问我？哟呵，破系统还敢顶嘴！发泄完怒火，我也只能面对现实。就算把丹田压到炸，也最多比常人多出1倍灵力。狗系统有没有办法？有的宿主方法有三：拥有特殊血脉、修炼特殊秘法，或者以丹药辅助。而看样子，我只能选最后一个选项。不过这次的价格还算公道，而且狗系统虽然不当人，但也真的强大，直接让我成为炼丹师且貌似13阶，再加上有四方灵核提取药物精髓，炼制极品丹药那不是分分钟的事情。不消多时，炼丹房现出金光，丹田归元丹。 可扩张丹田韧性，品级越高，效果越好。我趁热吞了一粒，赶紧吸收药力，将它们引向丹田。成了，丹田韧性明显扩张，可容纳多一点的灵力。趁热打铁，全部吃掉算了。而丹田处则传来噗呲噗呲的声音，一炉石煤一个不剩。 现在丹田至少可以多容纳5成灵力，不过也不能长吃，估计得歇上几个月。这期间便去方士买点灵药，炼制些滋养丹来温养一下丹田。叮，看来系统又发布任务，明月当空已是深夜，师妹奈兰紫云百无聊赖，不愧是师兄，一个人化解了那么大的危机。听说他进了秘法阁，我要看看他领了什么好东西。思索间却瞥到树下发呆的古月，你鬼鬼祟祟在做些什么？该不会想找我师兄坐上次没做完的事情吧？古月反驳：“你把他当宝贝，可我对他毫无兴趣。我劝你对师兄早点死心，他是不会喜欢你的。” 我说过了，毫无兴趣。就在这时，树后传来响动之声，让两女同时警觉。真晦气！接连遇上两个鬼鬼祟祟的家伙。师妹大吼：“你给我站住！”你光喊有什么用？说完，古月取出小鞭，一把甩向奔跑的黑影，鞭身缠绕脚踝，蒙面人应声倒地。可看样子，明显不想让两女看清面目。快说，穿成这样又鬼鬼祟祟，你想做什么？却见蒙面人一言不发，伸出拳头，随即打开手掌，一颗珠子缓缓开裂，砰的一声，硝烟飞散。 两女暗道不妙，可挡不住周身变得无力。随着蒙面人站起身形，两个丽人早已昏昏沉沉，不省人事。纳兰师妹和古月仙子此刻懊恼至极，因为一点点好奇心，两人不仅被吊在树上，还被绑成礼包。而遮住两人眼睛是因为我怕暴露明天被他们打死。扯下面罩的同时，任务完成。我因此也获得5000反派值，一切只因我接下倒霉系统任务。便是将两人吊在树上6个时辰，若是失败，则强制我围绕青云宗倒立古恩。两位挺住，坚持就是胜利。还有别怪我要怪就怪狗系统吧。次日晌午，灵犀风中，师妹从山脚把我追到山顶，不知是哪个老六出卖了我。师妹却恼火，都把我吊树上了，你居然什么都没有做。我只能感叹他脑回路果然清奇。只见刚烈女子祭出灵犀火，而我虎躯一震。纳兰紫云，你来真的？ 就在即将祭天之时，独孤玉现身，驻守我有正事要说。两人这才作罢。一个月后，便是三宗大会师尊决定带领北参加，还有古月小姐。师尊也叮嘱你务必一起过去。由于寄人篱下，古月只能答应。月色朦胧，后山温泉中，纳兰紫云和独孤玉慵懒地泡在水里，带有灵气的泉水让两人无比放松。纳兰突然问起师姐三宗大会要举办多长时间，我也不知道。难道你舍不得你的大师兄？才没有，我才不会想那个成天干坏事的臭家伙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师兄虽然不靠谱，但我总感觉他是迫不得已的。比如说被什么 神魂附体，不干坏事就会暴体而亡之类的。独孤玉则不以为然，打趣说找机会你去问问你师兄了。说话间，奈兰听闻一丝动静，师姐，我们的衣服又被偷了，肯定是臭师兄干的。看来我们又要找些树叶挡着回屋。另一边，我正提着他们的衣裙狂奔，对不住了两位，系统刚又发布任务，牛郎与织女不偷走你们的衣服，系统又要罚我倒立古奔。虽然每次都有反派值，可这已是第1000次干这种事情，就不能给我发布些正常点的任务？早晚有一天，我要打爆你这狗系统。 作为正人君子，我却有个反派系统，不仅强迫我通宵观摩师姐寝室，还逼我顺走师妹8双羊毛短袜。而距离攻略古月任务时间所剩不多，可如何面对这个傲娇，我很是伤脑筋。哪知当晚这个天命之女居然不请自来。 如此倒是让本人省下不少功夫。就在刚刚，趁师姐与师妹不备，我又顺走两人衣物。虽然早已轻车熟路，可我仍忍不住吐槽狗系统。而作为反击系统，又布下夜曲任务，我需要在半夜于师尊屋顶高歌，任务失败便强制我裹奔且要旋转加跳。我无计可施，只能乖乖照做。师尊院中瞬间回荡起五音不全的歌声，而很不巧，师尊被我的鬼叫吵醒。随后便现出老嫂子一般的哀怨表情。由于系统没有喊停，我也只能继续，却没注意身后现出碧云仙子那张小黑脸。师尊你好，真的好巧，鬼叫是吧？
菊花惨事吧，屋顶现出轰天巨响，并照亮整个夜空。师妹疑惑天亮了吗？这么快就早上了？再睡十分钟，我再起床。而碧云仙子撂下狠话，再干扰明把你炸成灰灰。任务也终于完成，我只得到可怜的2000反派值。狗系统自从吸收群芳录后，愈加猖狂，不完成任务就威胁我以各种姿势裹奔青云中。我严重怀疑这家伙是因为秘法阁的事公报私仇，而刚刚回到屋中又开启明天任务，去街上找不认识的妹子吟诗作对。苍天啊，谁能帮我记了这傻鸟系统？ 一个月后，三宗大会即将开启，由师尊带队众人齐聚非洲之前，我说人都到齐了没有？唐老四，未有限。东方日出，古月怎么少了一个林北？被布条裹成粽子一般，我嘟囔道：“师尊，我在这里呢。”哟呵，看来我徒儿不太方便呢。走你，师尊助你一脚之力。 不多时，非洲飞向中州，屋中我褪去布条。这阵子狗系统害我天天被人揍，要不是我假装重伤，恐怕真得绑成木乃伊去参加三宗大会了。就在这时，系统提示攻略古月任务即将到期。由于天天挨揍，我完全忘了还有这个任务。倒是正好他也在非洲之上。不过从哪里入手，我根本没有头绪啊。恰在这时，门口现出古月的身影，看到我别致的造型，妹子惊到张开樱桃小嘴。我心想不错不错，自己送上门来，倒是省了我一番功夫。古月羞红脸庞，大骂我是牛氓。可貌似是你大半夜闯进我的房间。 此刻我正在参加三宗大会的路上，攻略古月时间紧急而正好他自己找上门来说吧，这么晚找我有什么事情？而系统也吸收群芳露且增加新的功能，而把我看光后，古月的态度温柔了许多，表示最近修炼时发现灵力精纯不少，而自己唯一的变化便是额头这个阴阳锁严局。难道他除了封印饕餮之种之余，还能助自己修炼？系统命我原话告诉他，若想知道答案需要情景重现一遍，而我说出后则奖励1000反派值，这还不好说。我故作正人君子状，古小姐若想知道其作用需要情景重现一下，仙子。 听后若有所思，随后便想起之前密室中我替他治疗的场景，羞愤交加使出一记手刀，被我一招轻松拿下，哪知系统又让我提出更过分的要求，而我无语还有这么狗的台词。罢了，被古月打飞，总比系统惩罚我裹奔青云宗强。古小姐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，你又想说什么？作为修炼者，对身体的掌握是最重要的。 你也不想身体无缘无故出什么问题吧？做好被打飞的准备。我却听到他表示说的很有道理，我无语，这样也行？不用担心，我们这次可以蒙上眼睛。仙子嗯了一声，表示赞同。而攻略进度也达到60%，随后内容我不能深度讲解，反正仙子警告我一定要闭上眼睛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感觉在阳光下泡澡，并且感觉很是真实。下一刻竟发现这是真的。 而古月尖叫，我们不是在非洲上，而我又哪里知道这是什么鬼地方？看周围场景，貌似我俩被传送到了很奇怪的地方。时间回到外面，就在刚刚，虚空出现一道裂纹，爆裂的光柱轰向非洲，而师尊取出灵犀镜用来抵挡。只见光照将非洲整个保护起来，直至光柱消散。师尊疑惑，难道是魔域裂纹？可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这时扫把头带来不好的消息，我们搜遍整个非洲也没找到林北和古月姑娘。师尊闻言震惊，不多时，屏幕那边宗主吓出结论：根据裂缝时间与火焰纹路，他们定是掉进一捕魔域。闻言，师尊。 准备以真身回到青州，再商议救人。而长老连忙阻拦，维持青州五藏星阵，我五人缺一不可。师尊握紧小拳，仅仅一盏茶的时间都不行吗？恐怕不行。如果少一人，阵法必破。若域外妖魔趁机侵入那江祸及整个青州，对此宗主也很是无奈。师尊不再多言，默默关闭通讯法器。碧云师叔那林北他们怎么办？能怎么办？我只是答应不返回青州，再去救人。那我便在此地直接进入魔域好了。 天空之井又大又圆，让古月不由心生赞叹。而井中显然另有一方世界。你先跳，女尸优先。古月怒骂：“为什么不是你先？”好吧，一二三，大家一起跳。就在刚刚，我和古月被传送到一伙魔域，而我十分肯定，一万度的池塘里也会有。哪知从清晨钓到太阳落山，连续三天也没钓到一根鱼毛。古月饿到缩水了2码，也不忘嘲笑。刚刚是谁说自己是青云宗钓鱼之神来着？结果连一条小鱼也没钓到。够了，不要再笑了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生物连同鱼竿一起摇走。妹子大惊：“是什么东西？没猜错的话，是个大家伙。”我纵身一跃，表示晚饭也不落了。 古月挥手阻拦，可为时已晚。时间过了很久，妹子不由怀疑这家伙不会真被吃了吧？突然，池塘现出动静，哥斯拉的表弟迪斯拉猛然现身，古月吓到动弹不得，关键时刻一道剑气将怪兽齐劲斩断，铁塔般的身体轰然倒塌，掀起的烟尘不禁让古月掩住口鼻，而我则是很是得意，大喊：“起火架锅！” 还有修炼了青莲剑典，倒也方便，手一挥便来一把光剑，再也不用从储物空间往外套了。将妖兽大卸八块，我顺手取出内丹，并取名叫它芒火丹。而系统提示再来3颗，我便能觉醒莽炎。古月无语，区区一种不知名的兽火，看把你嘚瑟。不知道的以为你得到一火绑前十的异种呢。我懒得与其争辩，你以为都像你这种天命之女吗？正准备继续探索我被古月叫住，臭林北，这里一望无际，除了湖水就剩零星的黑树。意外来到这里一个月了，我们会不会困在这里一辈子？我揉揉他的狗头，说道：“放心吧，我们一定可以出去的，好好做饭，然后。”
后等我的好消息。天命之女露出娇羞的神情，而攻略古月进度也达到 75%。 虽然夸下海口，其实我心里也没有底，还有肚子好饿，光顾耍酷还不如吃点东西再走。下一刻飘来一股烤肉的味道，看来这片荒无人烟的红色大地除了我们果然还有其他人。而香味从一个洞口飘来，可之前路过时明明没有看到黑洞。等我贴近洞口朝里望去，里面赫然存在另外一片天空。我瞬间感觉脑子不够用了，是不是在开玩笑？难道里面又是一个世界？为了验证，我掏出一堆没用的小零碎扔进去看看这里有多深。而时间过去很久，依然听不到落地的声音，一晚上都没触底，看来真的解锁了新的地图。我决定告诉古月这个好消息。而就在我离开之际，一堆东西自空中落下，正是我刚刚扔下的碎片。下一刻古月显然也来了兴趣，真的没骗人家，真的是天空呢。进去吗？进去就进去。说完我二人纵身跃下，而这里的景象与上边完全不同。妹子指向远处那边有两座城池呢，难道还有人类生活在这片空间？就在这时密林中现出三双发光的眼睛，古月感知异样，那是什么东西？下一刻被我猛地推开，小心攻击。而攻击引发的能量波及方圆百里，黑暗处偷袭者现出真身，三个头颅竟赫然长在同一个怪物身体，去找每动一步都发出震耳欲聋的声音。谁能告诉我这到底是什么鬼东西？天命之子萧淼气到捶胸顿足，因为他的青梅竹马也就是古月的芳心此刻已属于我。而这一切要从刚刚说起，一火魔域二层，我俩遇到地狱三头犬，看来不将其打败是过不去，那就打过去。说罢古月使出金龙眼武器，我则用出刚刚学会的青莲剑气，妖兽汇聚能量，气势恐怖至极。我瞅准时机插下大宝剑，可不仅没有伤到妖兽，还被其摆尾震飞。还好古月挥动皮鞭把我拉到身边，林北小心，这妖兽修为明显超越金丹境界，形势逆转，我俩由进攻转为防御，青莲顿阵，可貌似不太管用，护罩土崩瓦解。五月呼吸急促，此起彼伏，此妖兽气息不弱于我家老祖，没想到最后一刻我们会在一起。而妖兽发起最终攻击，我下意识护住五月，剧烈疼痛过后我意识逐渐模糊，难道漫画要剧终了？此刻宇宙深处神秘人表示四方之主的气息在不断减弱，他不能死，毕竟已经到了最关键的纪元，编织的命运既然出现偏差，那就让时间倒流，将这片洞天化为试炼之地，给予四方之主试炼与恩赐吧。另一边师尊用阵法强行开启裂缝，你们别乱跑，找到林北我很快就会回来。众人面色凝重，碧云师叔多加小心，哪知旁边又凭空出现一道裂缝，五月还保持防御姿势，而我则是一头雾水，众人更是呆若木鸡。林北，林北他在哪里？小爷我在你下边啊，不好意思。而懵逼的师尊有点懵逼，想要回头又不敌裂缝吸力，我的一生一切陷入寂静，画面切换到非洲之上，我疑惑自己不是死在妖兽之手吗？最后难道是狗系统救了我？还有这个丑爆了的纹身是怎么回事？系统表示本童子绝不背锅，还有你乱送死的行为严重违反规则，这次意思一下扣你5000反派值，以后再犯惩罚力度将会加大，甚至抹杀。就在这时门口传来脚步之声，五月俏脸微红走进我的房间，其大胆的装扮甚至让我不知所措，哪知下一刻妹子更为过分，这段越过相信大家都不爱看。妹子呢喃道，看来之前错怪了你，在魔域的时候为什么挡在我的前面，你是在保护我吗？当然随后的画面大家更不爱看。之后的一段时间，五月与我的修为突飞猛进，同一时间丹城之中，尽管在家族中遇到一些挫折，伪君子萧淼还是仅用数月时间便获得数个机缘，修为赫然已提升到金丹境界，其天命守护丹牢也是心怀鬼胎。就在这时修炼被意外打断，心境仿佛受到震荡，萧淼喷出一口老血，丹牢刚才我为何一阵心悸，仿佛有很重要的东西永远离我而去了。次日清晨我周身脱力，昨晚的梦好真实啊。随后我向旁边瞥了一眼，五月甜美的像个小兔，呦呵，我翻个身表示看来还在梦里，梦里个鬼啊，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只因在一伙魔域我英雄救美，天命之女古月对我彻底敞开心扉，因为虽为反派，但我毕竟还有一丝正义。而随着我与古月感情的升温，同时正牌天命之子气运被我夺取，萧淼恍惚间觉得有很重要的东西永远的离他而去了。几天后非洲抵达丹城，也正是举办三宗大会所在之地，可一众师弟看我的眼神很是诧异，总感觉林北师兄变得与之前不太一样，又说不清为什么，就是整个人充满着人性的光辉，好璀璨，好耀眼啊。直到扫把头向我表示这块武术一会儿带你去玩，我微微一笑，施主请您自重，贫僧已没有那种世俗的七情六欲了。师尊这才感觉一丝不妙，从我嘴里居然能听到如此大义凛然的话，这个宝贝徒弟到底经历了什么？而收到师尊翻起的白眼，古月满面羞红，搜带撕奈，你们俩的难道？师尊表示古月你跟我过来，还有距离大赛还有7天，这段时间大家自由活动，另外今天城内有拍卖会可以过去看看。说话间我便收到系统提示，就是拍卖会将出现天大的机缘，若不能从萧淼手中抢过，我就会死在他手。而丹城不愧为灵药之都，果然熙熙攘攘，也不知道师尊叫古月去做什么，毕竟与这天命之女几天，我修为提升快得离谱，放眼望去街中小贩卖力推销灵草灵丹，而这些都是他们采自于丹衡山中。就在这时不远处貌似发生争吵，听着声音有些耳熟，果然又是萧淼那个家伙，可和他争吵的男人又是谁？童子，给小爷查一下。呦呵，原来是个妹子女扮男装，我无语，怎么又是一个天命之女？只听萧淼恼火，昨天我就和摊主预定好了，你小子横插一手有没有点素质？什么你先看上的，我可是出大价钱先买下的，至于你们之间所谓的约定，本姑娘说错了，本少爷才懒得理会，而我知晓两人若有
过多羁绊，白琴没准会变成曾经的古月二号。为了活下去，我必须介入并拆散两人。想完，我扔出一块板砖，正中萧淼后波棱盖，天命之子扑通跪倒。何方小人暗算，萧哥快快请起，好久不见，也不必行此大礼啊。见状，萧淼震怒，你居然还敢在我面前出现。我表示咋地，不服。作为回应，萧淼直接用出断浪掌，我则用青莲宝剑应战，毕竟在第二个天命之女面前不能认怂。而萧淼不愧有天道加持，境界如疯了一般，此刻已是金丹境界。萧淼，既然这位小兄弟已经前货两清，你就别像个女人一样在这里纠缠了。难道说光天化日之下你想明抢？萧淼大骂，嘴强王者手下见真章，今日我便将你斩于剑下，以泄心头之愤。见状，我全力防御，堪堪接下他的一招，眼看他愈战愈勇，而我则明显差了一个境界。况且以弱胜强不是我一个反派能做到的。既然如此，我抓住白琴的小手，萧淼，你第二个天命之女我也带走了。萧淼立在原地，知晓我这个时候来到丹城，想必是代表青云宗来参加三宗大会的。那林北，你便好好享受这最后的时光吧，因为在三宗大会上，我必要血洗屈辱，让你体会一下生不如死的感觉。糟了糟了，我和古月被他父亲拆散了。林北，你听好了，我绝对不同意你靠近我的女儿。你若到连我古家的大门都推不开，又怎能给他幸福？而师尊安慰我不要生气，因为他已经帮我把老头打成猪头，还有这枚丹药你拿去，这是从老头身上抢来的。好好修炼，师尊看好你。而我只能发愤图强，争取早日将古家大门砸烂。就在刚刚，系统提示我参加拍卖大会，因为天命之子萧淼又会碰到天大的机缘。随着宝物呈上，主持妹子宣布开抢，萧淼喊出灵石一万，而我潇洒的表示10001毛，那劳资出两万，2万01毛。见状，萧淼口吐芬芳，下一刻准备用强打之，却被高跟踹到脸上。敢在这里找事，在我的拍卖场没人可以找事。最后一件宝物归林北所得，而我不仅成功夺了萧淼机缘，还顺便收获二号天命女白琴的好感。五天后，三宗大会正式开始，师尊一脸鄙夷，你们两宗的人呢？莫非想直接弃权？快闭嘴吧，小不点！我徒弟谭三毕竟也是天命之子，还有他身上那个兔兔名叫小五。玄一也面露惊喜，看我徒儿萧淼，入场方式都比你们徒儿炸裂，真是头疼啊！天命之子都烂大街了。不过目前首要目的是先除掉萧淼。第一场为炼丹比斗，由我对战赤炼宗烈无极和丹元宗的萧淼，而炼丹作为强项，烈无极先发制人。不仅如此，这家伙还超常发挥，呵呵，看来我赤炼宗赢定了。玄一接话言灵啊，话可不要说的太明。就在这时，雷光乍现，什么？居然是比绿色更高一个层次的红色丹劫，丹老夸赞干得很好。而萧淼继续诱导劫雷进攻，炸炉烈无极出局，而我使出灵力之手，总不能眼看着烈无极摔伤。林北，你自身难保，还敢多管闲事，看我也把你炉子炸了。师尊大惊，怕我受到伤害，硝烟散尽归于平静。我说你嘚瑟个毛线，这威力比个摔炮强不了多少，现在轮到我电你了。啥意思？下一刻，萧淼的丹炉变成飞灰，丹老也因抵抗劫雷不得不退回灵体修养。第二场为炼器比试，宗门由扫把头登场，安心看小弟的表演。3秒钟后，扫把头安详地躺在地上。你们青云宗的徒弟真是弱呀，希望你第三场晚点遇到我，那样你林北就能晚点被淘汰。而随着车轮战比试名单只剩5人，我疑惑这个白琴是谁？就是我了，好久不见了林北。之前男扮女装人家的真名叫做白琴。还有告诉你一个秘密，这次大会只要进入前3就有神秘奖励呢。而第一轮次烈无极被萧淼轻松击败，按照规则我下一场比斗便会遇到谭三。严灵，你那徒弟怎么还不上场？切，他马上就到，而只有我知道他这段时间来过。此刻在密林之中，谭三急切地寻找兔兔。塞班，不对，小五你在哪里？而兔子早已被我吊在树上。五啊，林北那家伙没对你做什么吧？小五你在放光吗？难道你要化形了？等等，你现在这个装扮化形？谭三哥哥，你不要看我，人家很害羞呢。下一刻，一个金刚芭比现出真身。谭三看到我为他兔子一枚强力肌肉化形丹，是不是很开心呢？